...advised by the fearsome Captain Remington. Rumors spread from port to port about Remington's pact with the devil. During his nefarious career, he plundered many ships and murdered even more men. Until the day armed forces finally caught up to him. Hello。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简爵时光台，香小影。Now, 300 years later, Remington's body is being extracted from the depths of his watery grave.Soon, this precious artifact will be on display in the Caribbean Naval Museum. Now, museum. Sure thing, Miss Black. I'll leave the crate at the end of the exhibition hall.Sneak a quick peek at this legendary pirate, and then I'll stay out of your hair. Come on, let's check out the crate that just arrived.亨利·雷明顿船长，海上灾难。搞不好船长的鬼魂就附在这个枪上。You're all set. Now, if you don't mind, I'll be on my way. The crate is nailed shut. Do you think we could pry the lid off? With so many tools lying around, I'm sure you can find a crowbar. I'll stay here and keep an eye on the crate. Oh, right. I still have the key card to your office. Here you go. And don't worry, this mummified corpse won't be going anywhere without me.奇怪，她不是我女儿吗？为什么反而是我要？为什么是我要去找撬棍的，不是她去找撬棍的？这个。什么？我自己的密码我还……我自己的密码我居然自己不知道吗？啊，是……雷明顿船长是一个恐怖的船长，但是之前没有人找他的尸体。
个小宝箱属于雷明顿船长，也许你能够找出锁密码。看看啊，四L 九 R 六 Y 八，什么？上面的宝石没了？哦，缺少宝石，好吧。这是个什么坏掉的收音机吗？撬棍儿，我缺了一个管子，先把撬棍给他吧。啊！吓死我了！哦，我们要把他的配件，什么？那岂不是把他的武器交给他了吗？那他肯定会复活的吧？哇嘞，我觉得我们可能会导致这个怪物的复活。简直就是一个找死的一个。是我刚检查过了，但保险丝盒里面没有保险丝。Oh no！紧急状况下，请打破玻璃。我觉得它的画面有点小，
啊，掉头照片、杯子、灭火器、照片，这是照片啊，但不行。照片，杯子，杯子，照片，这不是照片吗？这也不是照片吗？我觉得看起来像照片啊，然后这是幅画。难道这又是什么烂翻译吗？真是看不出来。Yes, the power has been restored. 那根据我们的游戏的这个玩法，他会发现那个人不见了。就像我说的 ，I can't believe my eyes. The showpiece just ran away, and he dropped something in the crate. In the 这个应该是打开他的盒子的。一个神秘金币。Was there someone behind me? Uh-oh, 不要转头。纸有点不好啊。What? What? I can't see anything. Where am I? 什么？ It's a genuine haunted ship. I have to find my daughter. She must be another woman on board. That's double the bad luck.But welcome anyway. This cursed ship belongs to Captain Remington, the most fearsome pirate there is. Well,
his crew. 这家伙是个船员。 Now that the captain's returned from the deep, we've set sail for the old hideout on Skull Island. Here's a map of the ship, for free. Don't want bad luck getting lost on the ship. 这么好心的吗？ A map. Now I'll always know where I am. So, you fancy me bottle of shiny fluid? I can't give everything away for free. So, you fancy me bottle of shiny fluid? I can't give everything away for free. 我拿海星跟你换呗。哇，看来他不要。 好像还是个章鱼门。<笑>好，我去找海星。三把钥匙。 制造有用的用具。 Chemicals. Perhaps the skeleton pirate is holding the missing bottle. 能够融化铁的物质。What? <笑>可爱的章鱼小伙伴。 我不能直接把这个打开吗？ 骨头。
长柄手断刀，断刀，袍子是什么东西啊？袍子是用来刨土的工具吗？还是是属于那个小锉刀之类的刨柴鱼片那种东西吗？哎，我起源我今天还是打不开，我已经重新安装一次了，可是我还是打不开。我觉得这个画面有点小，我在想我能不能把它调画面调大一点，还没有办法，它这画面有点小。我看这个其实看的不是很清楚，我觉得可能是我在想是不是 Steam 的问题，因为如果我一直尝试去开它的话，我的 Steam 就会宕掉。所以我在想会不会是 Steam 的问题，我打算等东特结束以后我再看看行不行吧，因为我觉得他的秀斗时间跟东特的时间高度重合，所以我合理怀疑是东特导致他的系统不稳定，所以导致我打不开这个游戏，所以可能等东特过了以后我们再看看能不能用吧。如果真的不行的话，就是等我新加网络好我们再玩它呗，可是我新加网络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好，这是重点。水、蓝酒、柠檬跟香料。他们分别放哪？哦，我还蛮喜欢玩起源的啊，可是我真的没办法那个，真的搞不定他。如果能搞定，我就完了，你知道吗？不是搞不定了。然后我的网络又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好，我也是很无奈啊。
奇怪啦，就只剩这个。中华电信他又再一次的寄了那个单子跟我说我的那个申请不能通过，然后我可能因为上一次我有跟中华电信联络嘛，然后他是跟我说要等他们再扩充装备，可是现在就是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扩充装备。我打算因为其实也快要过年了嘛，所以我是打算说可能过完年，如果过完年还没有好的话，那我过完年我再来跟他联络。因为我上一次跟他联络是大概12月初嘛，应该不是在敷衍我吧，因为我有跟他们那个客服联系，然后客服他也有就是找那个负责装件那个师傅跟我讲，可是因为我觉得他的那个系统的那个他们关系可能不是很好，所以我跟 A 这边讲的话 ，B 那边好像并不会知道，所以A 跟我联络的东西，然后我跟 B 说这个我去申请单子，然后他帮我装，可是 A 这边他好像并不知道这件事情，所以他才又退了一个单子给我，说我的装机是没有电缆的，知道吗？我觉得他们好像是这种状态，所以我可能要，所以我现在变成说我不确定装机的那边他有没有在安排我的就是扩充电缆的流程，所以他今天那个我今天信箱里面拿到的单子，他上面就写说需要再扩充光纤，可是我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把扩充光纤已经排到他的流程里去，你知道吗？中空的，那我还不把它挖出来，开瓶器。这是什么？小凿子。生锈了。我需要一个。Oh my god! 原来你会说话的。It won't be long before Captain Remington takes care of you once and for all. You'll follow in the footsteps of your daughter. Just wait until we get to Skull Island, to our fortress. I bet Remington's plans have something to do with that other woman, the Countess, who appeared among us centuries ago. Now scram your bad luck charm. My wooden limb is itching.Like there's something in it that I can't reach. 木头假肢发痒，搞笑吗？都说是假肢了，怎么可能会发痒呢？现在我们得要融化这个。
You again? Why don't you leave old Smithy alone? Get me some grog. 他需要酒。嗯，去哪里弄酒给他呢？这个。呵呵，很恶心。反正我现在就是在等啊，There's something heavy on top of the planks. 真的很小气哦。I can't move them. 需要一把锤子。然后，三个海星。这个礼拜三我没办法开，因为这个礼拜三我们这边要停电。好好的，好好的，好好的元旦，我们这边就要停电，不知道为什么呢？那我们不知道干嘛。所以并不是因为我要出去玩，是因为礼拜三我们要停电。哦，这个好像是这个腰带。矛跟枪，望远镜，望远镜，十字架，矛，枪，那。对啊，元旦要停电，所以我元旦那一天，它是白天停电，所以我白天可能会去新家装装看新家那边的那个 Steam 吧，在那边装装看，然后试试看那边可不可以跑。可是重点是因为新家现在是没有网路的，所以。就算我装了，我也没办法开始放，还是比较尴尬。腰带，就是新家有电，但没有网路。那宿舍是同时没有网路，而且没有电。因为你们也知道，我这边停电就会断网路啊，这你们是知道的嘛。所以元旦停电，他就算晚上电来，他也没有办法用啊！我的天，所以我就说，哎，搬新家还是有必要的，因为我宿舍这边的网络就很不稳定，然后很多东西都很不稳定。腰带，所以有必要的话还是要搬新家的，只是这就是卡在。新家的网络还没有好，我真的很认真考虑你的建议，就是，我这边是又没电又没有网络，
我真的很认真考虑说，那我是不是真的去买一个路由器，买一个好一点的路由器，然后我真的去办一个手机的那个，再办一个吃到饱门号，然后用那个吃到饱门号去上网。先等等看网路会不会弄好吧，弄不好的话我就真的这么搞。哇塞，这是一个僵尸猫头鹰吗？僵尸鹦鹉吗？我得贿赂这个鹦鹉，谁理他，他是鹦鹉的。我得到新力量以后，哒哒哒哒哒哒，我把受诅咒的硬币藏起来，哒哒哒。玛丽上船以后，一切都变了。他绑架他，并且向他的父母要求赎金。然后呢，他把他照料康复以后，难道他爱上这个家伙了吗？受诅咒的香现在变得很可怕，侏儒变得很凶，恶魔的力量阻止他的决定，他要结束海盗生涯。古老的诅咒让他死而复生，可是没有玛丽怎么办呢？他知道这个女孩可以帮他。做他做过最对的一件事情，看来他死后过了几百年，不该签下恶魔的契约。我很怀念你，玛丽。什么？结果这是一个狗血的，一个海盗爱上了被他抓到的贵族女子，决定洗心革面的一个故事吗？对，我的网络也不是，那边收讯不是很好，会比较麻烦。那边收讯大概只有三格到四格。You need all 12 to open the chest and retrieve its contents. I'll be watching you. 我只有三枚。Do you have a coin? 跟鬼一样，他就是鬼。好像少了一条船。Caribbean first heard about Captain Remington and his black galleon when he sank two passenger ships near Isle Simona. 看来这是说故事的环节。Those who survived were taken aboard and later sold as slaves. Tales of Remington's cruel and ruthless manner spread.一个硬币可以听一个故事。Those first attacks were only a taste of the coming atrocities. Soon, Captain Remington boarded and sank commercial ships. 坏事开始越做越大。His black galleon would appear out of nowhere and strike without warning. Those who weren't shot or stabbed were forced to walk the plank to the pirates' amusement. People were frightened and began to suspect Remington must have made a bargain to come by such unearthly skills. 章鱼的魔力吗？His crew seemed to consist of sea monsters, convicts, and cannibals. His ship was thought to be invincible and capable of casting storms, fog, and eerie.有这样的能力还当什么海盗？钩子、刀子、弯刀，袍子、眼球，这是水蛭吗？是。剪刀，
羽毛。袍子是这个吧？是袍子吗？我觉得是袍子啊。这不是一个袍刀吗？哦，眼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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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吗？是眼球，眼球，镊子，镊子可以去拔。这个海盗呢？但是好像没有什么意义。半截尺。我这两天种了一大堆盆栽，然后我现在门口就是满满的盆栽，然后我还买了一堆多肉植物，然后我就把它们塞在一起，然后种了一盆多肉植物。我觉得我现在爱上种东西了，我会想要再多买几盆来种。我现在觉得种东西有点好玩。然后我发现我上上礼拜种下去的桂花好像偷偷要开花了。它已经冒出那个小花苞，好像要开花了。我真的太厉害了，随便种都会活。空瓶。我记得在什么地方可以用到这个塞子？哼哼，蕴藏的蓝酒。现在我有酒，有水，我可能还需要一些香料。哪有这种东西啊，青柠檬。放了几百年肉跟蔬菜。这个应该是后面一点。炮弹。炮弹，我要去哪里弄到香料？150，这
个游戏。哇哦，这么可怕的。一在哪里？一是先转这个把手，二是倒火药，三是放炮弹。四是拿一个什么东西给它捅一捅。藏在网里。没有钩子钓竿。什么？海盗的婚礼。Another man.到了婚礼，是什么？鱼饵。看他挺不满意的。So, it's you, the one who made Remington Hightailer to his hideout. Good job, but you won't.Find him without getting inside the fortress, and it's a pretty solid one. Last time when the army's fleet attacked us, only the cannonballs were able to crush the walls. The massacre that happened afterward is Remington's fault. If he'd stayed true to the pirate way, we wouldn't have ended up like this. I have to warn you, though, he's still dangerous.看来他的船员因为这个雷明顿决定洗心革面，导致他们没有办法像以前一样强力，
所以他们因此非常的愤怒。不过海盗呢，不意外。清理。刀子。哦，是骷髅头的眼窝高度。那没有钩子，那我得先有钩子喽。不行。我是有蜡烛的，但是太黑了。我先用这个刀子去割开这个。割开这个网吧。然后我们把这个大炮通通。下一步是什么？旋转这个。哦。这是五。六。哦。哇，这么恶毒的吗？这个锯子应该有个柄吧？老鼠，我可能要有个气死或是好吃的东西。轮，轮，这是东西。我可以把它滚起来。那我应该先不行。等一下，没有其他东西可以点吗？或者至少给我一个钩子啊。屁
块是什么鬼啊？要不先下去清理吗？然后香料，先给他一个印。One of the vessels attacked by Remington's crew happened to be on its way to pick up the young countess, Mary Bannister, and safely transport her to her father in San Juan.The pirates boarded the ship, killed the marines, and then donned the dead men's uniforms. At the port of call, before anyone noticed, Remington kidnapped Countess Mary, expecting a grand ransom. 看来是一个狗血的故事。这是抄那个加勒比海盗的故事。情书，呵呵。这女伯爵本身也不想结婚，然后又觉得海盗好像是很帅的职业，或者可能就是一个斯德哥尔摩的故事，也不是不可能。哈哈，香料。那我们可以把那个酒做出来。好，拿来。Done. A bottle of grog coming right up. 化学品。但是我还是需要神秘物质 X， 总之是需要一个玻璃。嗯，需要一个小玻璃瓶，可去哪里弄小玻璃瓶呢？这个瓶子是不是小玻璃瓶呢？是。嗯，这里有没有小玻璃瓶呢？没有。嗯，你会不会刚好有小玻璃瓶？没有。嗯，你们会不会刚好有小玻璃瓶呢？冰块跟鱼饵。冰块，我目前好像没有地方用到冰块啊，但这里有小玻璃瓶。海盗猴子，什么海盗猴子？海盗猴子是这个吧？哦，它没有身体。哦，海盗猴子。哦，哦，有点可爱，一副脚蹼。哦，有点可爱。小鸭子，打气狗，豹跟甲，豹子，这
是讲报纸这个刮刀。哦，乖乖的，该不会是情书什么？小提琴。少子。儿子。刮刀。刮刀。他为了一个海盗抛弃了家人和奢华的生活，他尝试淹死自己，但是他却被救起来，然后他生了病，然后亨利照顾他两周。什么鬼，他求婚他就答应了，他就答军队来拯救他，然后大屠杀取代了婚礼。
他父亲把他嫁给杀死他爱的凶手。然后于是他就来这边自杀。可你没有回来，然后他很老了，然后他也要纠缠之道，他的画像会让他在这里待很久的。他的画像呢？他的画像不见了。给你们吃的啊，鱼儿，不要，不吃鱼儿。什么？哇，先去拿那个，先去制作化学药剂吧。炼金台在哪？首先先打开这个，然后把黄色的液体倒进去。然后把盖子盖上，这什么意思啊？加进红色的液体，婚礼的请柬。这可有点毒啊。要不是他抓的是主角的女儿，我都想成全他们了。鱼缸少了一个眼部机械装置。是我要抓鱼的吧？那我要先有钩子啊！死苍蝇，不要去死！断头台，这不就是断头台吗？迷你断头台，钩子，弯刀跟碗，
狼牙棒，狼牙棒。嗯，爪印，狼牙棒。哪有狼牙棒？牙棒。哎，因为停电的关系，所以呢，我还得把冰箱里的东西搬到新家去放。哈，死苍蝇是什么鬼？为什么会有死苍蝇这种道具？这是想干嘛？我在什么场景会用到死苍蝇吗？啊，拿去喂捕蝇草。珠子，手里有东西，如果能让时光倒流就好了。这个是不是太奢侈了？啊！我无法空手，太废了吧！放救生衣，鱼叉。渔网，这不就是渔网吗？这个这么大一个的都是渔网啊。都是渔网啊。通气管。哦。通气管，透过旋转迷宫弄出一条单向路线。哦哦，我是让他到这里来的吧？哦，我是要让他到中间来。所以我感觉这个要降，那这个就要降。
这个戒指。肖像画的碎片。那怎么办？肖像画的碎片。Remington, he tore the painting which I haunt. He remembered. 但其实他已经很老了。He's insane, planning to set infernal powers in motion once again. Help him. Find the map marking the way to the treasure, and look for other portrait pieces.骗子还名就四页。是什么？阿飘。啊？一劫人生。想为了打破玻璃而划伤手，那这是想我干什么呢？有虎地图图例。这个应该可以用来打那个太狗了。现在我要怎么？我要怎么？God, the gondola's mechanism has broken. I should fix it if I want to return. 什么？这我想，就走不了了。惊喜了吧？船长有最棒的点子，盖一个假灯塔。
哎呦天哪！他怀念过去渺小。雕像少一个胳膊。这是什么？镜子，镜子。宝石袋。镜子的镜框在哪？白色的十八层啊，黑色、白色、曲柄，在哪呢？啊，我觉得时间快差不多了，哎，我们把这个修好，应该时间差不多。把这个，啊，好啦，时间应该差不多了，也差不多九点半了。哎，玩解谜游戏就是很轻松，就很愉快的度过一个晚上。这个故事还可以，好吧，不管啦，我们明天见吧，明天见，明天还是会开的，明天应该可以把这个游戏搞定，明天会开的，礼拜三要休息嘛。好啦，那我们就明天见啦，谢谢大家，拜拜。